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接到稿子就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祥子。北京时间12月25日，据英国媒体《每日邮报》和西班牙媒体《El Chiringuito》报道称，马德里竞技有意引进阿森纳边后卫奈尔斯以及切尔西的马克斯·阿隆索，西蒙尼正在为停赛后的特里皮尔寻找替补，因此马德里竞技考虑租借引进阿森纳右后卫奈尔斯。周三，英足总认定特里皮尔违规投注，将被禁赛十周。据《每日邮报》报道，由于西蒙尼正在寻找另一名边后卫来顶替特里皮尔，这支西甲领头羊正准备签下阿森纳球员奈尔斯。奈尔斯本赛季一直在努力进入主帅阿尔特塔的首发阵容，本赛季他只首发出战了四场联赛。据悉，奈尔斯对缺少上场时间感到沮丧，马竞已经准备好利用这一点来挖角这名三狮国脚。早在今年夏天，奈尔斯被认为会离开俱乐部。据报道，巴塞罗那曾对这名后卫很感兴趣，但是阿尔特塔阻止了这名年轻球员的转会。除了奈尔斯以外，马德里竞技也有意引进切尔西左后卫马克斯·阿隆索。阿隆索可能会在一月的转会窗口期转会，他似乎有可能回到马德里。阿隆索在齐尔维尔加盟后一直在努力争取上场时间，外界认为在一月转会市场上被切尔西允许离开的球员中，阿隆索是其中之一。据西班牙电视节目 El Chiringuito 报道，马德里竞技已经提出租借这名边后卫，阿隆索可以很好地融入马竞。这个赛季西蒙尼经常打三中卫，这是阿隆索在孔蒂执教切尔西时期非常适应的阵型。据报道称，租借交易正在讨论中，两家俱乐部将共同分担阿隆索的工资，以完成一份直到赛季结束的租借合同。阿隆索与切尔西的合同到2023年到期，他在2018年签订一份新合同，但他很可能在2023之前离开，因为蓝军在夏天投资5000万英镑引进了齐尔维尔。阿隆索在切尔西左后卫的位置上还有埃莫森参与竞争，而在马竞，阿隆索将和卡拉斯科争夺边翼位的位置，和洛迪争夺左后卫的位置。阿隆索最初于2016年以2000余万英镑的价格从佛罗伦萨加盟切尔西，在他加盟俱乐部的第一个赛季就在英超联赛中夺冠。 And 他走了，他走了，右下角点个赞，再走啊老板。